队员们注意，暴风雪要来了！快去保护阿德利企鹅。撑住，企鹅们，我来救你们了。喜欢收集石头为自己筑巢。成年企鹅有厚厚的羽毛，所以不怕冷。我就说队长会带你爸妈回家的，孩子。周一至周五上午9点，海底小纵队6 TV 随时待命。